波仔，你好毒下喎，仲生重天。吓、啊，咁点算啊？梗系执翻剂卡巴斯基解毒片啦。看起来一样，吃起来就是不一样。旺仔旺仔，旺仔小馒头，看起来一样，营养成分就是不一样。你好毒，你好毒，你好毒，不不不不，你越说越离谱，我越听越。喂，跟足本书咁做咯，唔得嘅喂。有啲人睇啦，扑你个奸亚视嚟噶喂！欢迎收睇《星期二档案》。喺现今嘅知识型社会，大学生越嚟越多，但系失业问题亦都越嚟越多。换言之，毕业多，失业亦多。根据劳工处嘅最新统计，喺呢半年之内，啱啱新鲜出来嘅大学生，只有56% 系揾到工作。究竟惶惶的大学生是面对着什么问题呢？一起看看。我们找到失了业6个月的阿成出来跟我们聊天。在他失了业之后，这里就成为他每日消遣的地方。然而他对他周围的事物都不多感兴趣。阿成每日最享受的就是他在放工时间之后，在家里电脑面前享受的时光。有没有试过揾工？有，跟着呢？跟住呢？咁我冇跟得咯。咁有冇即系有冇任何嘅？佢有冇回复啊？都有嘅，都算有嘅。咁你点样去回应佢啊？你有冇去见工啊？这个就是阿成平时想开的讨论区。平时在家里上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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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上。但是过了这么久，他都还没跟他家人说他失业的事实。有啊。为什么呢？有这些事实啊。你覺得自己係乜嘢？我自己係自己係人咯。你個社會中有冇地位啊？梗係冇啊！日復一日，阿成就長期留喺家中，有時上網，有時玩電腦遊戲。好似阿成呢啲冇自信同長期只係以電腦溝通嘅男仔。坊间称佢哋为毒男。我谂越嚟越多青少年，好似阿成咁样，即系令到个社会系有少少麻烦嘅。我哋好似睇翻阿成嘅 case 啊，佢对住个电脑咧，就真系好，即系好似表现到佢自己咁样，但係佢一出街一對住人，就一句聲都出唔到。